《梦幻西游》。花泽有没有玩过超过十年的老玩家呀？虽然我没有玩过那么久，但是我真的是从小就看我表哥玩到大的，把屏幕分成两半，一边看海贼王，一边玩梦幻西游。我不知道观众朋友们是不是那种只要最近迷上一款游戏或者是动画，就会想着买一些它的手办或者是模型之类的。就我最近不是也在玩梦幻西游吗？转过头就想着搞几个手办模型放家里。就是这么巧，梦幻西游给我寄了一个他们官方和福鼎白茶联名的一个礼盒。说实话，这个礼盒真的是深得我心。怎么说呢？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礼盒的造型。礼盒的总体采用了上下层的复式结构，顶层为太姆山仙境的灯光景观。你看里面还有游戏里的角色和当地的采茶人，侧面这灯一开，这个氛围感就出来了。有一说一啊，就这个模型我单拎出来放着就已经相当有质感了。礼盒第二层里放着的是一本太姆山以及白茶的起源地传说的立体书，画下面的是贡梅、白牡丹、寿梅、白毫银针四块茶饼，懂茶的人应该知道啊。特别是这白毫银针真的是老贵了，省着喝省着喝省着喝。而且你这个包装也是印着剑侠客古精灵的形象。除此之外，礼盒的侧边的小格，这就是整个礼盒的精髓了。这个茶宠它的形象还是梦幻西游里的超级泡泡，我小时候玩梦幻西游可想要这个泡泡了，现在也算是如愿了哟。还有一个信封，刚才忘记看了，看一下看一下啊，它里面是太姆山的门票。可是现在是劳动节啊。那问题来了，又是茶宠又是礼盒什么的，到底要搞哪出啊？搞这么多是为什么呢？为的就是一口香喷喷的白茶呗。梦幻西游的铁粉这不心动吗？我一个小屁孩玩家都直接心脏砰砰跳。为了少女的花手，其实我相信很多梦幻西游的玩家对于这款游戏都有着满满的情怀。这个游戏在自身游戏内容中不断丰富的同时，也早已担起了社会责任，借助自身的影响力同时带动了福鼎的茶旅文化，既鲜活传统文化在当今年轻人群的演绎表达，也为了提升品牌社会正面价值起到了不少的作用。行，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如果喜欢这期麻烦点个赞哦，关注我这个频道再好不过了。那我们就下一视频再见，散会。